开始录了，我的嘞，闪烁啊，闪烁，嗯，可以。铺天抢地的铺。啊，好。可以啊，等一下帽子都要被压到眼镜里啊。他能靠起来看看。大小不比这个，到底什么事可以哭得那么惨？听到小孩这样，我觉得他们的这堂泡汤了。对啊，哭成泡汤，哭成这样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这可以带，这鲍鱼这可以带着继续擦。他的，这可以带着再擦，再可以擦，擦湿湿的。放裤子，那就干净了。裤子好像也脏了。椅子靠一下，椅子靠。靠一下。带不上去啊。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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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手往套进去，往下，往下，很可以啊。再来一点点。好。啊？哎，这种袖这个也要滚一滚，这个手。那另外一手呢？我这手比较远。你眼镜别先会掉。啊，你眼镜都放在上面。这样子，那边是入口哎，从这边出就好，用推的就好。你的额头还是镂空哎、欸，你的帽子里面那层帽子，你这样额头为什么要让额头空的嘞？哎呦，你眼睛可以高一点点吗？好，这样这样可以吗？你的好像超大块、欸，是不是？你的还没敲啊？别用手，你要站到站得稳的地方开始敲。那这个方向，我家帮你们拍。踢这个尖尖的，这个踢这个还没，对，用力踢，对，踢。好了吗？
你后脚跟要对准，用力压好了，再踢，你左脚踢，你不要踢到我这个，这个会断。好，你要站过，换左脚，好了，可以，踢完了吗？好了好了，是要刮过去，先朝先对准。右脚靠近一点就可以好了，你右脚再转过来一点，好，可以了。没有，我觉得他脚底好像还有。斑斑，你脚底弄起来给我看，脚底踢起来给我看。你脚底就有嘛，你要踢掉啊。先休息，你要正正的对着你的鞋鞋这个上面这边。没有，你现在这样没办法，因为等一下你一站踩地上，它又会粘回去，所以只能用踢的。你先想办法站起来吧，要先站起来才可以。来，先站，站好再说吧。可以吗？对，抓上面比较好握，抓对地方才行哦。哎，滑雪是和自己的战争。好了，先站着休息一下，右脚先站稳哦。其实我觉得应该可以的，我刚看觉得啊，你要鞋子对准，现在鞋子板子是歪的、啊，还没，哎、欸，好了好了，还没，它是歪的，但是我觉得不对不对，抬起来，我觉得没有穿得很好，好，你靠的前头，你的前头抬起来，好，你前头，你前头没有转正，转一次吗？对，这才对对对，这样才可以，抬起来，好，对对，他刚头的没有真的完全在进去，走吧。他的他倒倒在地上，对，那边光明拍摔倒，转过来啊！光明拍，你们是的，右拐。这样是要拍哪里啊？拍这里啊，后面。奇妙。妈妈，转过来。是啦，快要打耍赖了，休息。去，你们家三个，去。爸爸等妈妈，爸爸等妈妈，你快一点去啦，我都已经走起来了。我拿我的不行哦、喔。好的。你是要拍后面有屋子有缆车是不是？看一下哈，好，你要全身跳，一二三，哎，一二三，一，嗯，梦没有要，一二三。哎呀，三，好，你再选喜欢的。好，走。重新放
什么东西？有啊。你在干嘛？你为什么要这样？好，可以了。因为后来就翻板鞋子穿不上。拉很高哦，你说中间啊？对，是哦，已经两层了，只能这样了，应该好一点。就一路下到哪、啊？中间哦，中间不是下到每次都有 slow down， 你就可以慢下来，不是吗 ？slow down， 好。等啊！有十秒了，哎，多十秒了。鞋子里有东西耶，有什么东西？尖尖的东西。好，一起休息三十秒。我真的觉得鞋子里有东西，在大拇指那附近，拿石头。请问我现在是要这样子，然后尽量这样子、这样子来做转弯吗？对啊，刚闻到烟味，很讨厌。还有。
比较硬哎、欸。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按到小弯了。啊。是啊。轻轻的而已。对不起。你还好吗？他铲到他。我戳到他旁边，他整个喷出去。我戳到他旁边，应该有记录到。啊，对不起。爸爸，你人不要太近，因为是我从后面去的话，我们斑斑都会跟很近的、啊，我们看不到你啊。斑斑每次都跟很近，他在滑雪都会跟很近。你不用往上翻，你往下翻，来翻翻到山下来。他坐起来就可以走了啦。哦，那你躺一下好。我戳到他的脚侧边。什么？就是他突然嘟，好往前面，然后我就这样横着戳到他，然后他就吓一跳，他就飞出去了。啊，我离你，对不起，我离你远一点。哎，就是我啦，是我戳到他。他从你后面抄的。对啊，因为他从你后面。上面是真的很酷吗？不是，你没看他，他从你右后方抄车。嗯。然后就突然杀到我前面，我已经看到他，但是我这样。他要转弯啊，那没办法、啊。我拖倒了，对不起。好了，没关系了。对不起了，那我先走，还是我走离你很远，你先走。我先，会酸吗？还好。要换成站这边啊，然后再休息三十秒。好，三十秒休息。好，我的头发棒。你就
比实在好太多了，对吗？什么？没有，这恐怖就那边也记错了。对啊，上面了。什么？今天顺的跟什么一样？对。只是因为他如果用那个下，好像很酸。走，慢慢走。把脚收起来给我看好吗？你再把脚收起来一点，你再收起来一点，再收，再收。你就停这样子站着啊，然后你只要斜一点点就好，一点点就只是会往前而已，就只是往前。然后推开，
转啦，转完以后又可以停的了，不用一直一路都那么开，推开后就收起来。对对对对对。然后右脚往外，右脚往外，然后转弯，好，收好，对，就停的了。对，你先慢下，你先不要管转弯嘛，就让它平着往前走一点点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看我要搭到中间，你看中，然后练习，往下冲，然后再压。他就不敢俯冲嘛，他就是要脚开开的嘛，就开啊，转弯开没有关系啊，但开完要收起来，不是一直都开着啊。好，好，好，往下，然后。左脚推开，左脚往外推开，对，转，来，走过去。你记得半自动怎么？你记得哈？你用半自动教他就好了。没有啊，你这只手跟这个膝盖，你先这样子，你现在站着而已嘛。可以了吧？斜的，你斜的插进去，对，斜的插进去雪里就可以转。不要用手啊，其实用不到手。放开平的就会滑。你现在脚站直一点，我觉得是你脚没有站直。我现在这样站很轻松，你要站直。不敢用那个。好了，也没力气。没有啊，等会我看，你看，来站直，站直，你这样站这个动作，站直，这样脚会酸啊。对，你就是刚你是半蹲在，一直在半蹲，你脚站。换左脚站，换左脚站。左脚站也要站直。哦，你左脚的站法你啊。想着八字形，然后你要下三下站，你不过这里，不敢要三下站。你要三下倒站，你先打平一点，好不好？收缓一点，然后前面下一点没有关系。站，右脚都抬得起来了。没有，你要这样，你要牵住，你要这样插进去，然后站着，嘿，然后站。不是啊，那后面也朝上去啊，头转下一点，让大家。有没有？你要真的把板子牵进鞋里面，站都是稳的。推开，右脚推开。我们离远一点，尽量练习。
推开，好好，左脚渐渐合起来，对，转完了就可以合起来了，你就会轻松很多，你就不用一直撑着，不要一直用八字滑。现在已经转过一边了，所以现在就变成右脚，然后再往下，可以用右脚站吗？还是在滑？左脚站啊，站，左脚站，牵进去，对，可以啊，上半身的问题，牵进去。我们已经自然而然都会了。好，换转另外一边，你走开，我来。然后这样子，往这边滑，然后就左脚推开，转，转好，运起来。左脚推开，哎，不用紧张，慢慢转，好，两脚合并，并一点，并一点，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就转完了。站下来之后才转下一个弯，每个弯都转大一点，其实这个就是这样慢慢下而已。对，好了，起来喽。那我走你前面，我跟你做一样的动作。你要更慢哦，你不可以太快了。好，你要用你的线上跑。他们两个走，好，往下推开，好，推开，好，推开。对，然后就平的，对，滑一阵子，滑一阵子，然后推左脚，嗯，一开始都会看地上嘛，好，推右脚，推右脚，合起来了，好了，平着滑远一点，你先练习平着滑远一点。往下一点，往山下一点，因为不太会动。推左脚，然后平着，对，平着滑远一点，然后舒服了再滑。还是滑下一点，不然不够斜。推开右脚，推开右脚，转。好，你左脚就放松，其实就自然会合起来了。不然你应该是用力，它才会分开的吧？好，推开。对，放松。另外一脚没有要站的放松。推右脚。说推开的动作不是一直八字，你又在八字，你要做推开的动作，就是只是看我是刻意推开的，然后再合起来的，不是一直这样维持着在做，是有推，真的要推开，嘿，然后另外一脚没站着放松，它就自然会靠近，对不对？不会靠近，会尽量啦，是渐渐的啊。好，要转，推开右脚，推开右脚，好，转完了合起来，对，就记得这样就好了。然后再推开左脚，好，合起来。起来呀、啊！你那脚，你在走滑对面的时候都在踩这脚，那脚就没有在用力，你一定有偷踩它，你才会觉得脚很重，对不对？好，
继续。好，推开右脚。好，推左脚。合起来，合起来，合起来，右左右脚放松啊，合起来，你不要又一直拉直啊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这水比较多哎、欸，斜的，打斜的。可以吗？能理解吧？嗯，只是记口诀：推开、合起来、推开、合起来，就这样而已。你不要用手这样子，合不起来。哦，没关系，因为我就不要你一直扒着，这里学很多。合起来，没事的时候合起来。你要就是尽量知道自己合起来，像我也没有办法多合，但是就尽量。你其实这样可以站稳欸，你现在悟了这个了没？就是站稳这件事。你下面那只脚也要，你看你就一直滑，你也要牵进去，这样它就可以很稳了。好，走吧。推开。合起来，再推开，合起来，推开，合起来，推开，合起来，合起来，推左脚，不要一直固定吧。不是一起变啊，你一起变，那要等平行以后再一起变。但是两脚也不是八、啊，推开，有个人在后面。你现在把腿合起来，合起来，合起来，再合起来。对啊，自己的腿吧，又是这样子的，合不起来，怎么合不起来？他不听我的。没有，你要，你其实这已经，你已经在踩这只脚，你这只脚要放松，你这只脚不准站。对啊，就踩对脚就不会那么累。好，好吗？这边也很缓呐、啊，推开，慢走，推开，慢走，那我的屁股都会夹起来，为什么屁股要夹起来？我想想看，要把它。其实不是哎、欸，我都觉得是你踩对的脚，这只脚软软的，它就可以合起来。你在用力，不用用力。
实应该也是偷用脚踝在转脚哎，你有办法转脚吗？你这样拿起来转可以吗？踩好右脚，你左脚可以动吗？动，你不要一直踩那只啊，你要踩右脚啊，你踩稳右脚，然后你动看左脚，踩稳右脚，不对，你右脚没有踩稳。要牵进去才稳，你动看左脚。对，所以有时候我也不是靠屁股哎，我是靠在偷转脚，把它合起来的。一开始，但是后来就不是了。对，好，推左边，准备转弯，推左边。对啊，如果你有踩好右脚，就像左脚，就像刚刚在那边偷动一下，把它转正，不要用，没有用屁股啊，就是用脚吧，对不对？是吗？好，推开吗？不是固定啊，推开，真的大推开，对，合起来，对，踩在右脚上，左脚合起来，推左脚，推出去，合起来，好，继续，推右脚出去，真的推出去，推。你现在都一直给我八字在滑欸，喂，合起来，这脚合起来，合不起来，所以我就说你踩好，转转看，靠近自己，不是啊，你重心都在这脚，你重心都在这脚，你现在重心都弄这脚，你要踩好，你看我是哪一边，我是这个边在泡在雪里。你有踩稳吗？好，你踩，然后右脚举起来。哎呀，然后你动看，其实就是你的脚而已呀、啊，可以呀、啊，合得起来啊，对不对？好，你不要给我偷用八字滑，可快，加油！好热哦，好累哦，接下去了。两个人躺在雪里，好走，这可以直接走了吧？好，这样可以吗？你很急哦。很急哦，有吗？你刚滑得很急啊，很急哦。对啊，对嘞，没有啦。好了，慢慢来吧。很热。好啦，慢慢滑。走吧。啊，脚了。OK 吗？他一直说他脚合不起来。哎呀，还好吗？还好吗？你脚软了吗？脚软了啦。慢慢来，慢慢来。膝盖还好吗？对，还好，这应该是软的吧。没有破膝。哦，这样压好了。被我练到脚软了吗？这脚是自己的，你想想看就可以转。我去年坏了。对啊，我记得你去年跟我差不多哎，那时候教练还说他滑得比我好。哎，出太阳了，好热哦，对，好热，超热，我要把那个拉下来了。
近点风。我看他脚没什么力，这边先踩哦，先踩下来，先把它踩下来。你的那脚怎么进雪里？要踩鞋的啊！你要踩鞋的，踩鞋的。好，没有没有，还有雪。还没。不行不行不行，你把我要拿后面一点，你给我放开。那只脚没帮你吐着。这还有血啊。你的下面还有啊，正下面前面一点。嗯。这样才有吧？没有啊。你看你脚都没有踩好哎、欸，你这脚都没有踩好，你的左脚好像不是很会踩。好啦，好，走。今天他最累的一天吧。哼，没有肌肉的话，就以下来就好为主。但是我记得那个半自动是那个我们第二次上课 Sherry 教我的哎、欸。他有教你啊，但是其实你也维持这种速度也滑了好长一段时间。你比他横向久多了，以速度来说。好，走。走去哪？就一直练习啊，练自己要的耐力。喂，好走啊。我的线呢？这样子有接着吗？我这个接太大，你脚跟起来之后，你的后脚跟比多少？会不会大一两公分？会，太大。我又怕穿太小会。你如果抬起来，走啊，等一下再说。后脚跟离太远的话，你根本抬起来都怪怪的。
走啊。宝王，现在那里有一个，有一个1、2、3、4、5层的塔，我们要从那个塔的右边或左边往前冲。右边就水边了，不要吧？没有，你看一堆人也是冲过去啊，那里是缆车站。嗯。有吗？有没有看到？嗯。很多人往那个方向进去。所以要去坐那个缆车啊、哦？没有要坐，要从旁，要往那钻过去。左边的话，你看到有些人缓缓的滑过去，有没有？嗯。我是不是这里就要开始冲了？好了，那不然你就盯着我看，我去哪里啊？那你先讲清楚要去哪里啊？缆车站的左边。直冲就可以了，你不要刹太多，会没力气。小心车子。走不动这一类啊，
滑不动啊。下来啊、哦！你帮我拿对吗？不用下来，不用脱。要下来，不用下来。我想休息。哦，真好，抓完了。哎、欸，真的。这不，这帮我拿。拿啥手？插着就好了。你要我拿什么？拿你的杖。啊、嗯嗯哦，拿包包里的。在背后。是这、啊，是棍子，还有另外一个拉链，棍子啊，你有带那个袋子哦？对啊，我每天都带着。我说你没有带袋子，粉红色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没有袋子，粉红色袋子没有，没有哎、欸，那我穿了。不会，是不会磨到，只是它会在，不是它在那个，它在它那个塑胶桶里面。这很漂亮啊！嗯，谢谢。哇，也是要拉好。是这样子放在中间，我就可以变成圆的。有遥控吗？可以有遥控。那我手机拿过来。啊，你 Android 听说 Android 可以遥控。有，我手机有带，帮我拿手机出来，里面有一只手机。大家等我一下哈。好热哦，救命！把口罩脱掉。手机。好。他还笑眯眯的拍过去，他看慢慢倒在地上了，笑眯眯的，是一种 pose， 笑，不是他笑眯眯的看我们是不是还好，他在巡逻啊，他在救人，他救他骑摩托车过来，然后你刚刚假装完蛋，然后帮我弄一下线啊，很长很难过，好漂亮啊，然后我好热哦，没办法弄啊，我现在播，等一下又回去了。是哦，线呢、欸、线呢、欸，就是线啊！我现在播啊，但是它摇摇晃晃啊，还是你上面弄太全面了，还好，等一下就要收了。多拍几张，那个拍子。有、哦。好了，站起来，两位。哦，好硬啊！我看往哪边？起来，你会累啊、哦？往哪边啊？我觉得往下，然后我们成 V 字形这样拍。啊！哎，踩到了。好、啊，哎、啊，你是要吃哪一间店？不是吃担担面吗？千品那边。最右边吗？对啊。其实在那边嘛。好热、哦。掉，没出来耶，是怎样？好热。用手按，快速按可以。用手按就好了。啊，我要想。
先拿着，用手。我先搞一下。我想要吃咖喱那个。要朝上啊。吃两天咖喱的。对啊，朝上啊。都可以哦。哎，你现在马上出去。好啦，你们我们走去前面拍完了啦，走是啊，走去后面好了啦，这样就我们是这一个当背景吧，都可以啊，两面都拍了，两边都很漂亮。好，集合集合，银河，快点啦，快到快了，都要去吃饭了。要去哪里啊？快点啦，班班 Stanley。不要让我一直叫哦。起来的，等一下没有电动玩，快点！一、二、三，为什么有电？我要叫救护车。妈妈，在哪里啊？开机。好，开机了。有开了吗？开了，我看。我没有。还是刚刚已经开了，好吧？我看一下，这样才开机。好，你干嘛叼我？挪得起来吗？够湿吗？可以啊。那你帮我拍。什么？按？这声音听起来不像是，这像关机耶。有了，按一下就有了。我在抓星星。很赶，时间很赶。还是飙二场。好，快点，周思婷过来了。你不是要这边当背景，还是那边？都两边都要。好啊。周思婷，请你。拍拖鞋子哦，很费力，用手压我先很费力，用脚踢是最省事的。我都从来，我从来不用脚，我都用杆。我没有。手没力气，丽丽来帮你，脚走开，脚走，手走开，让丽丽帮你。开机了，可是好暗哦，你看到？你本来就是啊，户外就是要调到100%。我已经调到100了，现在是好暗。我要踩它。现在又太阳很大，快点。我踩它了。它那很软。我如果少一节会有它吗？这样我伸出去时间会快一点。嗯，可以啊，不会有。好，快点，你们两个，周少宇，周思婷。不要再让我叫了，你还没有电动完，我跟你们讲。好了，不能控制就算了。那我按、啊。我要 V 字形吗？是按一下还是两下？一下。一下在这里是吗？嗯。这样子，怎么声音很奇怪？我根本没有按啊，那刚刚什么声音 ？Barry 的。板板会不会太近？你不是说要 V 字形吗？是 V 字形啊。圆圈圈还是 V 字形？你拿。我拿。我拿吧。其实我们有6个人啊，搬板过来，搬板过来。我过去也成功了，成功了。那你有坏蛋，我成功了。搬板来，搬板来，搬板来，过来自己旁边。好，我们来这里，靠近靠近。我好像在滴水，为什么？这里有这么热吗？有太阳开了吗？开了啦。啊、好了，用手按，用手按了、啊。这样是关机了，这是关机了吧？那 我要再重新连一次看看。好热，嗯，好热。对啊。好、哦，好了、哦。可以了没？不要丢到 Insta 哦。要快动了。好了，快后一点。你那镜头也看得到拍到什么吗？看不到。放弃了，我那天在家里有成功。好了，没有声音、啊。你靠我那么近干嘛？不是要远一点吗？不然是拍好了吗？对，好了，没关系，你都不用管。好，就一直拍就对了。对啊，一二三，对，再稍微远一点点点点。我们弄成一个圆形，然后要像扇子一样。好，你要站这么近哦、喔，然后。Stanley 也站近一点啊、哦！你说这样才能展开，是不是？因为太远的话，我们没办法弄成一张照片嘛。
再来，换一边，换一边。这次换 Berry 那种 Berry。来，按钮在反面，直接反过来。反过来，反过来让我按。反正你还是得用两只手啊。一二三。哦，我要戴眼镜。再来喽。一二三。准备大家把拿东西拿起来，准备撒好吗？啊？那你又不是慢动作，可以吗？没关系。来，准备喽。应该用那个什么？你要往哪边丢啊？子弹时间那个。那要甩吗？那要甩不是吗？好了吗？好了。爸爸，你不要贪心，你要拿多少？往闪的啦。一二三。好，最后一张，最后。可爱，可爱，还在丢，你丢太高了，拍不到。是谁的？谢谢大家配合。这么热，你翻板了。好热啊！我也是，我也超热。跟我一样，先把板子放这样。你放到我这里吧，我们一起回去。好了。哎，坐上那没关系，那不会痛。丢上半身呢、欸！妈妈，不要这样。我的妈呀！啊，你的安全帽那么硬，根本不会痛。好了，够。没架啦。没有啊。弄你的头啊！来呀、啊、来呀、啊！你刚刚那样弄人家，你为什么现在会怕？要穿板子了。闹钟。先穿右脚，先穿右脚。啊不要再弄了，都上不要用啊！你也要上板啊！我们到时候要上板了。哦，厉害！还有一只，哎、欸，这也要踢啊！先前头还没踢。
个人，你去，赶快。他可以坐三个人，这椅子可以坐三个人。好啊，太胖了。不会吧？还要没关系，你左手你不要掉下去，左手你不要这样，好危险。左手，我怕你跌倒，好不好？我以前比较管你啊。很好，这样我很轻松。你也是他们连的第二号，我是相号最不连的两个。很酸啊！我很想做，可是我的那个脚就是不听控制，所以我在想是不是我鞋太大。你有穿的够紧吗？不过我就是那个我去研究院的时候，我把它换小号。之前是穿过小一号，然后脚黑青，可是我觉得我现在脚黑青好像跟鞋子没有关系。嗯，因为我跟 Mary 脚本来就不一样大，我们俩竟然穿26一样。对啊。可是我去新义，我记得我27量27，然后穿了28。我也记得我在新义穿28。这家版型比较宽。是哦，嗯，我们也是穿这个牌子的，那你也是吗？对，其实我买24.5有点太大，刚我们是想宽舒服，是哦，嗯，它现在就有点太大。你们这种会需要换鞋，内里有点烂掉，这个可以直观内。没有哎，其实鞋子就只有内里跟外面，对吧？应该没得买吧。那时候那5000还7000啊，5000块还7000块，忘记了，5000还6000。可是我们要便宜，你以为你租鞋子很便宜？你已经都花了鞋子，已经超过我了。钱花下去，你花的已经超过我们的东西的钱了。你说你钱从之前加进？对啊，我对啊，因为我们新也是租6天。对啊，上次新也是租6天。那你这个租9天呢？这是租9天，已经15天，绝对超过。是你叫我们飞，然后还被小孩子要我们，要我们的小孩，对小孩，对啊，小孩长太快，不可能买啊，不可能，浪费，那真的是浪费钱。带他们一起去露营，我还要再带两个板子，会疯掉。还没有想说带四个，我就想说要不要买大的。买鞋子是为了自己舒服，真的有差那么多？啊，就自己的鞋子，你买自己喜欢的啊，你租又不知道你租到什么，不知道哪个是我喜欢的，就是去买的时候就会试啊。那时候我就说小丽的，她那个环是铁的，我想要，但是我穿它我就是脚会痛，没有办法。赛时对，但我觉得脚会痛，我觉得不行。老板就说这个是适合女生的。
雪够了，它之前还是都有土，现在好像够了。油滑哎、欸，然后黑白白，点点黑黑就是人。对啊。现在缆车太多了。这是另外一段缆车。东西大概是哪里来的？你们都没有看地图。你不是昨天拿了研究一下啊？看圈片都没人，真急！看圈圈急死了，圈片都没人，多好。可是它的斜度这个比较陡。回去可以，你可以上官方的看它那个平均斜度、什么最大斜度、什么东西的。哇，老师会牵着手这样陪你滑、哦、我是说教学版的时候老师的另外一只脚都不用穿欸我今天就在想说，如果我去滑雪板，我应该是哪个方向，再想一想，好像这一边在前头，好像没办法，好像是这一边在前头，应该是右边这样子吧，右边在前头，我是左边在前头，真的吗？我没有办法，我右边在前头，我觉得好怪，没有两边都每个人都有，每个人都在，我知道不一样，顺向不一样，对。我只在想，我只在想我的应该是左边在前头，因为我们是右撇子啊，所以应该是左边在前头吧？对啊，左边在前头啊，你刚刚说右边，对，我刚才说右边嘞，没有我说右边了，对啊，我说右边在前头，因为我是右撇子啊。没有，我是左边在前头。我说我要往下是从这边左右，我左手往下，像滑板一样，左手往下。嗯，你有没有玩过滑板？没有，我也没有。但是我用想象的觉得应该是左边在前面。哦，你的意思是说，我一只脚站在上面的时候，我另外一只脚在推的脚是右脚，所以我应该是左脚往前。摔倒就是在这个
准备入圈片的这个钱摔倒的、啊，好像就噗到了，而且啊噗就倒了。所以我们是到前面这个屋子，对，下来，然后说那个小小家这一家，这家哈多哈多烂斗，嗯，这家小小的，然后他的厕所有热水，不错，对他印象很好。这里也是一间大间吃的，都是餐。对，是成人的十四，我没有吃过。然后小的，小的也不错，小的在那边。啊，两个椅子。我都一直在溺水。看它镜面啊，很怪啊，它这边就是。把它一层拆掉，还有一层，这是双层还是三层？是这样子，可以这样拆吗？不知道，我在想说拆了，搞不好好像比较轻。对啊，因为它现在是里面中间在。好，下次它那个好，拿起来，好，小心头，好，可以。也人很多哎、欸，我还以为这家人会很少哎、欸。哦，礼拜天真的太恐怖了，搞不好要排队。你说有没有位置啊？对啊，我们上次来人超少，都没人啊。哦，礼拜天太恐怖了。可以上去吗？买什么票？哦，哎，没什么。帮我拍一拍。帽子，帽子呢？没什么。是吗？
去吧。